板桥美食第2站。好特别哦，奇怪哦，真的。我们发现我们的小岛，自己导航自己的路，别忘了。我们今天来到了板桥，我们来到这边吃，小吃，我们来到了板桥花园。板桥花园，阮到底是听到啊唔对？邻家花园啊，对不起，邻家花园。邻家花园啊！我只注重在音节上面有没有跟到。对啊，对不起，我讲错了。不要随便在那边 OA 啦！告诉大家，我们来邻家花园干嘛？因为邻家花园是板桥这边的地标，对不对？我们这次要寻找板桥不能再漏钩的最强的小吃美食。对，而且今天超劲爆，保证吃到肚子也会爆。但旅行者和落脚处，走，我们来去板桥住一晚。恰恰。介绍你南部口味的控肉饭，以及卤到透烂的排骨饭哦。光吃控肉就很好吃，别提它还可以扒饭。哇，这边福德市场没错，很热闹，对不对？美食都在市场里，对，很热闹。第一次来，我也是第一次来，不过这个是板桥人在地人，天天都会来，一定会来吃。而且这边呢有一个隐藏版很劲爆的美食，真的一定要来吃，而且是这个市场里面最早开的一家，35年了。就是这个啦。来，排骨饭。我们摄影大哥快跌倒了。哇，老板娘，老板娘你好。哎，老板娘，我们要点一碗排骨饭，还有什么饭？排骨跟扣肉。好，那就一碗。 OK，那这个汤这汤有钱吗？汤怎么卖？不用钱。自己喝到多少？是水令价。真的假的？好，那我就先挖一碗，给你哦。观众朋友听到没？谁在你家啦？老板娘，您真的是佛心来的耶！常年准备2种汤给客人选择，味道却一点都不马虎。来，先给你一个赞啊！这家老字号的店面听说可是朗朗欧喽哦！一大碗的饭里加上大量的酸菜笋与高丽菜，再配上油亮亮的矿肉，真的是黑当棍的啦！哦，太好吃了！一般吃控肉，就是肉是肉，肥肉是肥肉，皮还是那种 QQ 像烫猪皮那样，但这个控肉没有，这个控肉完全就是肉，就是有点软烂，然后那个肥油中间那个脂肪啊，它就已经像，就是感觉你放到舌头上面，你不用去抿，它就自己就会化开，它的口感就像冰淇淋一样，但是不是甜的，它是咸的，然后是热的那种就化开，而且它的猪皮也是一样哦，充满了胶质，但它也是化开。光吃控肉就很好吃，别提它还可以扒饭，因为它再配上这个笋干，然后我刚刚吃了，那种微酸的感觉，特别对味，而且它的控肉也是一样，先炸再去卤，所以那个味道很进去啊，很软烂。嘿嘿，老板的制作过程被我们秘密大公开了啦。其实哦，老板一开始哦很不愿意接受访问了，非常的低调到一个不行。主要是因为老板认为生意嗡啊走就好啊啦，怕曝光之后人潮汹涌，顾不到品质。但在我们工作人员与老板沟通之后，这么样好吃的控肉饭与排骨饭就这样公诸于世喽。哦。这排骨好吃，它是先炸过再拿去卤，而且呢，听说老板有放糖，有点甜甜的，哇！而且咬下去的肉质饱满，看这层皮衣啊，你感觉它好像很厚，其实咬下去它虽然炸过，它卤的有点就是很容易入口即化，滑滑的很快人就可以消化下去。没错，这排骨软嫩的口感与滋味，深刻的记在我脑海里，久久无法散去，实在是好吃耶！还有这 Q 嫩的。这不用讲，卤的超够味，而且那个皮啊这么厚，连咬都不用咬，不用舌头一抿就可以把它给分成2半。哦，我想得到。可是这我建议啊，这个还是要加饭一起吃，单吃的话有一点咸，味道比较重，对，比较重。哦对，忘记提了，它这边啊，不止这招牌好吃，它连汤是那边
你要喝多少，你自己去那边挖，而且有2种，一个是味噌嘛，一个是紫菜，喝到饱，喝到饱，还有2种口味哦。哇，太棒了，不超所值，这真的是。时尚贴心小提醒又来了，老板说这份腿裤肉是限量的啦，晚来晚点你就吃不到了。记得手脚要快一点哦，才能吃得到这满满胶质又刷脆的腿裤肉哦。小小的市场里，果真隐藏了不少美味的店家。今天我们就在这里征服了这家店。其实越不起眼、越简单的东西，反而能吃出它的美味与真功夫了。哎，各位客官，您同不同意我的说法？